话。好，那如果 OK 的话，敲个一，我们就开始了。好的啊，那么我们今天的话呢，来看一看接下来的课程安排。好，那么有同学说看不到是吧？那其他同学来跟我说一下，现在能看见 PPT 上面所显示的课表吗？能看见屏幕上是有信息的吗？好，那么我们已经是第三次课了，所以这种技术上的问题，希望大家能够处理一下。如果看不到的话呢，建议刷新一下或者退出教室重进。好吧，因为我现在的设置跟前两天一样。那么，如果你前两天上课没有问题，你今天上课其实也应该没有问题，好吧？所以看不到的同学，请退出教室重进，或者呢换一个网络。我们上课的主要方式，要么电脑的话呢，就是用网页上课。那如果是手机的话呢，还可以下载我们的腾讯课堂 App，好吧？好的，那来确认一下课表啊。我们今天这个课上完之后呢，大家会有一个短暂的休息。明天晚上、后天晚上没有直播课，下次的直播课是周日的晚上7点，希望大家能够准时出席。好，那当然这两天休息的话呢，大家还是会有作业要完成的。另外，也特别希望大家能够把之前两节课的内容进行一个认真的消化，因为我今天检查同学的作业，你猜怎么着？来，咱们的同学有没有说谁交了作业之后，我跟你说，你的作业是完美的，一点问题都挑不出来的，基本上没有吧？对不对？就是你作业发给我之后，我基本上2分钟以内都能看出有一些什么样的问题，会再提醒你注意。而这里头很多内容其实都是上课讲过的，所以大家要知道，上课讲了不代表你就都清楚了。你还是要通过做作业，然后反馈给我这个形式，发现自己遗漏的地方。通过老师的提醒来知道自己的复习中还要注意什么，好吧？那所以在收到我的反馈意见的同学呢，请接下来花时间进行一个调整，调整完了之后再给我，可能还有要改的地方。但是复习就是这样的，只有这样你才能够进行改进，对吧？只有这样你才会有进步啊。好的，那么以上的话呢，是提醒大家在做作业之后要发给我检查，不要自己埋头苦练，最后发现居然其实是错的，好不好？好的，那所以这是我们提醒大家的事情啊。虽然两天休息，但是我们需要认真的做作业，好吧？好的，周日晚上7点是我们的第四次直播课，希望大家能够准时的参加。那接下来来复习一下作业吧，好不好？我们所有的填空题做完之后呢？对吧？所有的填空题做完之后呢，我们需要去总结这个七坑表。好，那请问各位，你现在能不能告诉我一件事情，那就是什么样的题需要总结？是不是所有的填空题都需要总结？是吧？思考一下啊。好，那所以在这里帮大家明确一下，就是这个概念呢，我不说，还是有些同学不太清楚啊，请注意，需要大家总结的内容，他们往往有两个特征，第一个很明显的是你错的，第二个是你蒙对的，就只要是你做错的或者是蒙对的，都建议你总结这个表格。所以请注意，不是说全部都要总结。好不好？错的和蒙对的这两种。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确认一下考点都有什么。请问各位，根据我上课的内容，只要错了的最基本的三项考点有什么？思考一下。只要错了，你的核心问题一定在于基本的拼写。基本的词音，还有答案句的句型，这三点，是吧？好，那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那就是昨天的作业当中有一题的答案是 west，还记得吗？
来标一下位置，是剑九第一套题的 section 2第十二题。剑九第一套题 section 2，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912其中的第十二题。那这一题的答案是 west。可以说在座的各位同学没有人不会写 west。那么你可能在总结的时候就会比较的不爽，对吧？你可能会说，哎呀，你看我又不是 west 不会写。我干嘛还要在这儿辛辛苦苦把 west 这个单词抄个九遍呢？为什么还要这么辛苦的把 west 这个单词读个九遍呢？来，请问有没有这样的心情？是不是曾经有过这样的念头？那我想告诉你的事情很简单，只要你错了，就一定是发音不熟。为什么？因为所有人在做题的时候，其实都有一点像是什么状态呢？都像是在水里快要淹上了，找救命稻草的状态。所以如果 west 这个发音你真的足够熟，这个词的拼写你真的非常会的话，你其实在听的过程中，只要听到它，都会把它当成是救命稻草一样去使用。你自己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对吧？那也有人可能会说了，说老师，我做第十二题的时候我听到了这个词，我只是没写而已。那所以问题就来了，只是没写而已的同学，你为什么也要重视它呢？因为说明在你过去的雅思复习或者英语学习的过程中，你会无视这一类词，你会觉得它不重要，但今天它就让你知道它的重要性。所以简单来讲，这种简单的词汇你要是不会，原因就是要么不熟，要么你不够重视。所以你需要通过罚抄的形式，罚读的形式，让自己产生足够的重视。我解释清楚了吗？对吧？那最后我要说一句狠话，什么呢？那就是有本事那就别错，只要错了老老实实解决问题，对吧？好，那句音就不用说了，昨天这个十二题多简单呢，录音直接念的 shopping center 一个词儿没改， to the west 直接跟着答案，但这样你都丢了，那绝对是句音不熟啊，句子的发音没跟上啊。所以只要是错了，这三点是必须有的。好，那这三点之外还有哪两个点你在总结中可能不够注意的呢？来，比如说改写，是吧？改写。来，各位同学，我在这里考一个知识点啊，请大家回答一下 within 等于什么，是吧？哎，你看一下这个东西它有难度吗？没有难度，对不对？好，那你现在在干嘛呢？你现在在做的事情无外乎就是做了一点雅思题之后，你有了一个相关的考点的积累。这些东西不是说多难，而是说过去你可能不把它搁到一块儿去想，没把它放到一块儿，知道它俩之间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对不对？ within 等于 in， 那这个就是你做完题之后的收获。好，那我想问大家啊，请问 within 等于 in， 我们上课做的剑十四是不是就考了？他说的是 within a bay， within a bay， 对吧？请问我们后来做的作业剑九考了没有？录音清清楚楚说的是 in 10 days， 这两个是不是一样的考点？但是之前让你去看的话，你会觉得这两题毫无关联，对不对？但现在就明摆着告诉你，这就是一模一样的考点。剑九考过了，剑十四接着考，剑十四考过了，你去考试那天接着考。所以这就是你需要积累的改写。那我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啊，改写这个东西一定是越精简越好，是吧？我看到有些孩子呀，真的是都不知道怎么说，人也太实诚了，对吧？实诚成什么样呢？比如说这些孩子他就能够把这个信息给他，哎呦我天哪，就这么长啊，给他抄了 N 遍。来，各位同学，来告诉我这个东西为啥不值得你抄 N 遍，琢磨一下。
啊，来想想。琢磨琢磨，还有人说下次不会出现，是吧？来，有没有懂我的同学？因为今天下午有同学这样发给我之后，我有给出建议，对吧？我有给出一些批评，对吧？好的啊，不是不会再考了，而是你欧泽两边抄一样的，你干啥？你是没事干吗？欧泽，你为啥要抄？两边一模一样的，不会给它消除掉吗？你是不是没玩过消消乐呀？同学们，你真抄你就抄这个部分就得了呗，对不对？你前面欧泽你抄它干啥？抄它有啥用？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有的时候就是你又好不容易，对吧，在那儿复习，你这时间还浪费在一些不该花的地方，你何苦呢？对不对？所以大家就听明白了啊，在我的眼里，大家的作业肯定都或多或少有问题，所以记得发给我检查，好吗？对不对？所以改写再次强调啊，越精简越好。如果是特别长的，完全不会再考的那种，啰嗦的改写，我的要求是什么？我的要求是不是也很简单？我说抄一遍就行了。今天下午是不是群里这么说的？所以群里补充的内容，希望大家认真的去给他复习一下，认真的整理一下笔记，好吧？所以这是讲到第四点啊，改写。那其中同学们作业中的一些问题，我就在这里顺便说一下了。好，那第五个是什么呢？第五个就是有的时候他必然考的东西叫逻辑，但这一点是很多同学在总结中根本不注意的。所以大家就重点检查一下，比如说剑九的这个作业啊，你有没有总结第15题考了一个 but？你盯一下自己的总结，十五题的那个 but 你写了没有？好吧，那个 but 你写了，最好你还能专门去听一听，专门去读一读，这样子你才能够让它真正的有存在感。你以后遇到它的话，你才会特别的敏感。好不好？所以在逻辑这一块，大家要把 but 呀、and 呀这种词单独的拎出来。好，那最后的话呢，则提醒大家啊，这两点可能不多，但是也会有，那就是偶尔考一下单复数。好，那请问各位，我昨天晚上非常随意的跟大家讲，比如说单词啊，你看自己的时间，抄3遍、抄8遍、抄9遍都行，是吧？好，那请问单复数我有没有规定必须抄多少遍？所以一样的课，为什么大家听完之后效果不同、理解不同，对不对？你就看看这个问题能不能答上来就行了。昨天特别明确的说了啊，就别的我都无所谓，单复数错特别冤枉。我说了没有？我说的非常清楚，我说的是必须抄20遍、读20遍，对不对？所以大家感受一下，就一样的课程内容听完了，你的消化吸收是怎样的？所以一定要动手，完了之后反馈。对吧？没有这两步，你的听课效果只有神仙才知道，好不好？好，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第七个啊。第七个的话呢，就是偶尔可能会出现的格式问题。那关于格式问题的话呢，我也给大家发了资料，对不对？所以资料大家打开之后抄一抄、背一背就可以了。那格式上面有什么是特别的呢？比如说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啊，来，请问各位，请问接下来我说的信息它应该如何去写？对吧？我来考大家一个啊，非常简单的，Father in law 英语怎么写？对吧？还有同学错的话，那绝对不能忍。哎，非常好，对不对？请注意，我昨天考的是 brother in law，今天我考的是 father in law，所以你这个格式你是不是也得会变呢？你不能说考前必须把这种关系全部都给他背一遍，你才会变，对不对？你在考场上甭管听到什么身份，in law，你都得知道 in 和 law 前面都得加连字符，好吗？好的，那么以上就是关于我们七坑表的一个再次的回忆。所有这些问题整理完了之后再听，没有整理不要听，因为你没有整理，光听录音在那儿是浪费时间。
好，那当然，今天下午我在群里还专门补充了说该怎么样去读答案句。这个信息不清楚的同学，下课之后再把我课前补充的内容再补一补，好吧？好，那所以我们就花几分钟时间把上次课的内容做了一个简单的回顾啊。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今天这节课我们讲什么。今天这节课我们会由一个填空流程图过渡到雅思听力中会考的各种带图的题，尤其是现在考试 Section 2基本上都会出现的地图题。我们先以这样的一个填空式的流程图让大家感受一下它是怎么考的。好，那这个题的位置呢是剑八这本书的第四套题 Section 3，剑八这本书的85页，或者直接翻我们的打印资料也可以，好吧？好，那么准备好了之后呢，敲个一，我们下面就来做一做这四题，做做这四题，看看你能不能做到又快又好，好吧？又准又好啊，很重要。好，那么给大家一点时间审题，我在这边准备录音，那待会儿呢会有录音给出的看题时间，大家充分利用就可以了。好吧，注意审题啊。好，那么来看看今天的这个录音音量怎么样。Section 3. You will hear two students called Dan and Jeannie discussing their studies at university. First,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21 to 26. Of the discussion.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27 to 30. Now listen and answer questions 27 to 30.Well, the first thing is to find out exactly what's required in the exams. Would it help to get hold of some past papers? Yes, they'll help to make it clear. Right, I'll do that. Then what? Then you can sort out your revision priorities, based on what's most likely to come up. I put these on a card and read them through regularly. But that isn't enough in itself. You also need a timetable to see how you can fit everything in the time available.Then keep it in front of you while you're studying. I've done that before, but it hasn't helped me. Maybe you need to do something different every day. So if you break down your revision into small tasks and allocate them to specific days, there's more incentive to tackle them. With big topics, you're more likely to put off starting. Good idea. And as I revise each topic, I write a single paragraph about it. Then later I can read it through quickly,And it helps fix things in my mind. Oh, that's brilliant. I also write answers to questions for the exam practice. It's hard to make myself do it, though. Well, I'll try. Thanks a lot, Jeannie. That's a great help. No problem. See you around. Bye. That is the end of section 3.好的，那么在对答案之前，我想先讲一件事情啊，就是不少同学呢会将雅思考试真实的考试妖魔化。那怎么叫妖魔化呢？比如说都会听到类似这样的传闻，例如考试的时候录音语速特别快，考试那天题目都特别难，对吧？考试时候见到的考官都特别变态，对吧？我相信你只要准备雅思考试，你都会听到这样的消息。好，那么关于雅思听力，比如说录音语速这一点啊，我在这里就给一个非常简单的标准。如果今天这四题，也就是剑八的这个录音，你觉得能跟上，你四道题能做对，你根本不用担心，80%考场上的录音语速都没有比这个快。就换言之，80%你去考的录音语速都比这个慢。
是吧？好，那么为什么现在你总觉得雅思考试在上微博的热搜呢？是吧？如果你不能理解这一点的话，那你可能不太了解我们的宣传机制。来，同学们，如果你现在打开微博，热搜第一条是什么？是吧？热搜第一条是雄安新区与香港高铁直通。好，请问，这是你搜出来的吗？好，那么接着往下看，热搜都有什么呢？热搜第三条和第五条都是广告位，知道吧？好，那接下来在热搜中，如果微博不进行官方干预的话，全部都是明星的新闻，你信吗？就你不可能看到明星之外的新闻。好，那所以请问，为什么你经常在微博热搜中看到雅思听力、雅思阅读这样的一些令人惊恐的信息呢？因为雅思，对吧？不是雅思怎么样了，雅思没有做任何的事情，完全是因为微博官方要将热搜多样化。它不能全是明星吧，不能是各种广告吧，他没事还得来点香港通高铁这种消息吧，对吧？所有的你见到的雅思上热搜只有一个原因，背后微博教育干的，为了分散话题，仅此而已。好，你要是觉得我说的不对，我就给你一个非常简单的，2018年中国考生雅思平均分比2017年高，比2016年高。如果平均分变高了，能说是考试变难了吗？好，有人问托福为什么不热搜呢？对吧？那你就看了，这个完全就是考试热度的问题啊。那托福在微博上的考生多吗？对不对？所以请大家注意一点啊，那就是所有的媒体你看到的都是他想让你看到的，好吧？这个问题绝对跟我们的备考没有一点关系。那换言之，过去没有微博的时候，是不是人们一考雅思都是九分，一考雅思都是七分呢？所以我觉得我今天花三分钟时间专门解释这个事情，对吧？就也有点浪费时间，我以后就不说这个事儿了，是不是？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回来看看刚刚的这四题。我需要跟大家再次说明的事情是，今天这段录音的语速快过考试 80% 的录音的语速，所以你就看这样的录音语速你能不能跟得上。而这个就是雅思真题的一种语速。另外我想提醒大家，雅思听力作为人去录音的这么一个内容，不可能所有人的语速都一样快或者一样慢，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踏踏实实解决真题的语速就可以了。那什么叫解决真题的语速呢？就是这个题甭管你是第一次做还是第五次做，你这四个答案是对的就可以了，对吧？所以我们现在就来直面这样的一个问题，这四个答案你对不对？是不是？这才是你需要解决的吧？你要是都对了那就可以了，你去考试肯定没问题。那现在如果这四题不对，请你踏踏实实解决背后的问题。好，那么在这里对一下答案啊，括号里的词都可填可不填。那么在对答案的这个瞬间，我需要先提一个问题啊，请问第一个词叫做 priorities 什么意思？好吧，来问一下 priorities 什么意思？那你写对了没有？这个单词认不认识？以及是不是变对了复数形式？
好不好？所以这一点是需要大家注意的。也就是如果第27题错了，回去之后单词继续背，并且好好背。28题基本的格式 timetable 连在一块写是一个单词，不要给它分开写。29题 small 可写可不写， tasks 一定是复数，是吧？好，第30题 paragraph 单数。那所以在这里我们在解决了基本的单词意思、单词拼写问题之后，我们下面要解决的一个问题也非常简单。来，请问各位，我能不能通过审题就知道这个空的答案是单数还是复数？就是你审题的时候在干什么，对吧？过去我们审题都说了，你至少要判断一下这个空填什么词性的。那如果词性能搞定了，能不能在这个基础之上再升级一点，去继续判断一下它是单数还是复数？来告诉我，27题能不能直接看出来填什么？填单数还是复数呢？对吧？有人说可以，有人可能说，哎，没看出来呀。是不是？好，来，我们过一下吧。27题，对于你来讲，审题是不是至少要看一下这个绿色的范围？对吧？就这个范围你得看吧。好，他怎么说的呢？他说的是 work out your work out， 中文可以翻译成非常直接的啊，比如说搞出来，搞定，就搞定你的一个什么东西，为了复习，对吧？搞定你复习的一个什么东西。好，搞定了这个东西之后怎么样呢？ And write them on the card。 来，请问什么情况下27题填的是单数呢？如果他说 and write it， and write it on the card， 好，那这个空是单数。今天是 write them， 这个空只能是复数，是吧？所以单复数错的同学，你再想想你有没有在审题。好，那接着28题没什么可说的，一定是单数。类似的道理，30题一定是单数，这都没问题吧？好，那请问各位，29题如何判断？对不对？所以最基本的题目还是得认识啊，翻译还是能做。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两天我都布置了翻译的作业，对吧？我顺便问一下，大家翻译那些信息翻译的都通畅吗？有没有在翻译的过程当中发现自己说的可能都不是人话？作为一个中国人，中文表达不清楚，对吧？就不少同学给我发的答案，哎呦，都辣眼睛，真的是辣眼睛啊，都不知道在讲什么，就感觉就是把各种词查出来了之后给它拼凑到一起。哎，所以大家要学会慢慢去调整理解，好吧？就这些词拼凑到一起之后，它这个句子大概想表达什么，你尽量的去给它调整成咱们中国人适应的一些表达方式。这个肯定是要练的，因为你看都理解不了，那么你听的时候不可能同步理解，对不对？好，那接下来29题确认一下啊，单词要认识是 divide， divide 表示的意思是切割、分割。切割怎么样呢？切割成，切过的不可能只有一块，是吧？哪怕你切一刀也是分成了两块，所以切割之后的效果一定是复数。因此这四题我们通过审题就能知道，27和29复数，28和30单数， OK 吗？以上就是我们的这四题在审题时大家需要注意的事情。能判断词性，能判断意思，当然好，在这基础之上最好还能往上看一看能不能确定单复数，是吧？好，那所以大家来告诉我，今天给你的阅读时间够不够你看完这四题的信息的？所以你要学会利用时间，你要学会知道说我该看什么。我的时间有限，那我就不是都看，我至少把这问题问的信息给看了，对吧？那当然，如果你时间多，我肯定也不拦着。大家应该记得我之前说的，你要是时间多，你怎么办呢？你就从头到尾，名词你都圈一圈。来，圈名词有什么作用？你的定位一定是非常的紧密的，你的定位一定是非常的精准的，你永远不怕会丢掉，因为你永远知道录音在讲哪，是吧？好，那所以下面我就要带着大家来确认一下这四题背后的考点了。听录音的事儿，你回去之后自己干，是吧？上课的时候尽量我多说一点。所以我下面呢就模拟，我作为一个复习的备考中的考生，我这四题假设27题错了，我会去做什么？你来看看这个过程跟你会做的是否都一致，好吗？好，那比如说27题我错了，那我作为一个考生我要干嘛呢？
答案对过了之后，我的行为一定是直接阅读原文。好，那所以各位同学，你现在有养成这个习惯吗？你现在能够知道要去直接阅读原文，而不是拼死拼活在那儿听好多遍吗？好，那接下来在阅读原文的过程中，你重点看什么？我们不要说，哎呀，我从头到尾看一遍，先把答案所在的句子整明白就够了，是吧？一共也就四句话，所以我把这四句话给大家标一下啊，你就先把这四句话整明白就可以了，好不好？好，那请问我们以27题为主要的例子，这个题你拿到之后你整理什么呢？对吧，你整理什么呢？好的，那么各位同学，我们是不是首先整理的问题一定是单词本身 priorities， 单词拼写不熟以及单词发音不熟，所以这件事情我们需要通过抄九遍读九遍去适应，是吧？好，那接下来这个句子的发音咱们是不是要读一下？好，那还是一样的啊，咱们就在现场进行一个比对，我读你也读，看我们的速度能不能保持一致。现在就读红色框中的内容，从27题开始，好吗？咱们就连贯的把这四个答案句都读一下，你感受什么呢？感受发音熟不熟带来的速度效果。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啊，我倒计时一下，来，大家清清嗓子。甭管你在哪儿，反正你都可以小声读，是吧？就也不用吵到别人啊，小声读出来就可以了。来，各位同学，咳咳，开始了，三、二、一。Then you can sort out your revision priorities. You also need a timetable. So if you break down your revision into small tasks, and as I revise its topic, I write a single paragraph about it. 来吧，对吧？咱们不比说谁发音多漂亮，对吧？谁发音多准，我们先不比这个，我们就比熟不熟，对吧？熟的特点是什么呢？看到就能读。那所以你有跟我同步结束吗？在刚刚我们就花了几十秒钟把四个答案句读了一遍，对吧？如果你中间会卡，你中间还要找半天，你中间甚至还要去想它的发音是什么，那你回去时候赶紧好好练。所以这是我们的总结表格当中的第三项，句子发音，对不对？ sort out 有个连读啊， sort out， sort out。好的，那么这是我们的第27题。好，基本三点总结完了之后，请问27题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比如说27题答案出现前有没有改写？好，什么呢？对吧？所以总有人说，哎，我这个总结过程很累，这个总结过程怎么就累了？是吧？不就是题目摆在那儿，答案句找到之后，俩一比对嘛，对吧？两个怎么比对？我们就是去找啊，完全就是跟，对吧？跟消消乐一样 ，your 一模一样的，对吧？那 your 之前你看到的是 sort out， 刚刚题目你看到的是 work out， 那肯定这俩就消了嘛，对吧？这俩就意思一样了嘛。那这个就确实是你不太会的，你就给他整理整理呗，对不对？好的，那么细心的同学还会发现什么事呢？还会发现这样的一个现象，那就是你听到的是 revision priorities， 那题目是怎么写的？哎，没错。我们是不是看到题目写的是 priorities for revision， 那这样的一组改写对我们来讲是不是也是个启发？我们至少知道这样也能够让 revision 和 priorities 的顺序产生颠倒，对不对？那这种变化以后做题还会不会遇到呢？当然还会遇到。OK 吗？好，那这是改写，改写我们整理完了之后，接下来我们找什么？
请问27题当中有没有出现和逻辑有关的词？非常好 ，then 好，那所以这个时候问题就来了，请问在这张图当中出现 then 这个信息，为什么让人觉得一点都不意外呢？对吧？所以为什么这个图中出现了 then， 丝毫不让人觉得意外？因为它是张流程图，所以流程图当中讲话人们都是有顺序的。那顺序怎么讲？顺序我之前已经给大家都提醒过了，对吧？你需要注意的顺序词至少有 and、then、also， 还有啥？对吧？你以后做题你还遇到，比如说 next、after that、finally、lastly， 是不是？哎，这些都是你会遇到的跟顺序有关的表达。那这些是不是在今天都用上了？对不对？好，那另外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难道我们今天是第一次遇到 then 对答案提示的这么一个现象吗？别的题当中有没有出现过呢？当然有了，之前做题不是都讲过了吗？对不对？所以请大家在这里集中帮我看一下，这些你可能忽略的跟逻辑有关的词，他们是如何引导着我们今天的答案出场。好好的对一下，好不好？这四题他们出现答案前都给了非常清楚的 then, also, so, and， 清楚了吗？好，那所以第27题我分析明白了没有？另外对于部分同学来讲，27题还有一个什么样的考点需要解决？非常好，单复数，对吧？刚刚就有同学一对答案就发现自己没有变复数，那所以这种情况下怎么办呢？需要将正确的格式，也就是 priorities 读20遍，抄20遍。好，那请问这个过程我带着大家走完，27题总结出的表格清楚了吗？总结的考点以及罚抄的信息都请在一张纸当中完成，不要说分开，昨天就讲过了，今天再重复，好吗？好，那么28题我觉得我就不用多说什么了吧，对吧？28题我就直接问大家了，来，请问各位，28题空格前你见到的动词 need 被题目改成了什么？非常好，那你要不要总结一下？对吧？赶紧的，好吧，回去之后自己再抄一抄。好，那接下来想问大家了，29题 so 是典型的因果关系的逻辑啊。来，请问各位， break down 为什么你在题目的空格前没看着，对吧？你拿放大镜找你都找不着 break down， 为什么？因为它改掉了，对吧？那所以这又是你今天的任务吧，你是不是得知道 divide 是可以进行替换的？好，但是我想在此刻提醒大家留意我们录音非常善良的一面，好吧，我们考官人特别好的一面，你有没有看到这些信息基本上都算是没改的？所以你错不仅是说这些改写确实出现干扰了你，还有更深层次的原因是句子发音一读你居然听不清跟不上。 Your revision into 没有任何变化呀，对吧？包括前面的 your 没有任何变化呀，好吧。好，那最后到了第30题就比较简单了， I write a single paragraph 等于 I write one paragraph 或者 I write one single paragraph 都是可以的。好，那以上这四题我分析完了之后，对于它背后的考点大家都清楚了吗？再次强调啊，这一切的背后还有一个非常核心的信息，希望大家不要忽略。你如果今天这几题做得不好，绝对不只是刚刚说的这些，
你一定还有一个大毛病，那就是语速你跟不上。就在你听来，这段录音的效果是什么样的呢？就是在你耳边就是嗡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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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好，结束了，对吧？那如果是这样的效果，那不好意思，刚刚我讲的这些都白瞎了。好，那所以真的跟不上的同学今天晚上就别闲着了。还记不记得我昨天说过的标准？那我今天再说一下好吗？今天这四道题不能全对的同学，也请你回去之后每天至少花出半个小时时间来张嘴读答案句。到目前为止，咱们的作业也好，上课讲过的题也好，应该已经积累了不少答案句了吧。还是那句话，我不要求你读得多漂亮，语音语调多标准都没有，我只有一个要求，首先是词读明白了，其次句子是连贯的，最后语速是尽量快的就够了，好吗？好的，所以这四题的背后我想讲什么，我想提醒大家的事情主要是填空题、流程图、语速快，他们三者结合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好吧，那以上就是我们的这四道题。好，那这四道题我讲完之后还有没有不明白的，对吧？那另外呢，我想提醒大家啊，就是很多同学一个复习中常见的现象是什么，就是听完之后或者说对完之后都比较愿意说我重听两遍感受感受，是吧？所以我在这儿提醒大家啊，听本身是不解决问题的，你先真的把这些都搞明白了你再去听才行。所以你不要老是说，哎，老师要不要你录音再放一遍，老师要不你再放一遍，对吧？我上课光放录音的话我干啥呢？光放录音我可高兴了，对吧？我都巴不得今天晚上俩小时课给你们放80遍录音，我就放就行了，我多开心啊，对不对？但是这样不解决你的问题啊。那你自己复习更是这样了，你自己复习不要把复习变成放录音好吗？好的，那道理听懂了真的得照做啊，不要到时候一懒就什么都忘了。好的，那这四题讲完之后也再次提醒大家注意逻辑这件事情，在途中可能是非常值得你重视的，尤其是考试会遇到这样的流程图，是吧？流程图当中就特别看重逻辑啊，来第一件事之后下一件事就是 and， 再下一件事就是 then， 再下一件事可能就是 also， 中间穿插像 so 这样的逻辑，最后还有个 and finally 等等。好，那么这四道题讲完之后，大家回去之后自己认真总结，好不好？那下面我们来进入下一题啊。我们进入下一题呢，这一题是来自于剑六 Test 3 Section 2的题。好，那这个题呢，它的题本身是出成这样，14到17，但是我呢想给它变化一种考法啊，因为老有同学说，老师你看这个题我都做过了，我都会做了，不啦不啦不啦，对吧？那下面呢，我要给大家玩一种新的考法，那就是我们当这个题的题目不存在。好，各位你可以看到现在屏幕上我们的题目神奇的消失了，是吧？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做的事情非常的有挑战啊，非常的有挑战，那就是请你把它当填空题做一遍，好吗？请你把它当填空题做一遍，而且我也不提前告诉你哪些地点他说了，哪些地点他没说，我们就来踏踏实实的感受一下雅思听力的填空式的地图题它会怎么出题。就换言之，一会儿你最好能答得上来字母 J 它是什么位置，拼写是怎样的，字母 I 它又是什么，拼写是怎样的，对吧？因为只有这种方式才能真正的验证那些号称自己做过剑六的同学是不是真的掌握了，对不对？因为我相信这道题是不可能有人过去做过的。好，准备好了吗？对吧？在做完我的这个题之后，你会发现哦，考官真的很善良，因为考官至少告诉你今天他考了几题，是吧？我接下来都不告诉你有几个地点，你就做吧，你就听吧，你能记就记，好吧？那在这里呢，稍微的放低一点点标准，你可以不把单词写全，你至少记住这个地名的缩写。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听到这个地名是 The Great Wall，
长城，对吧？那你可以记缩写 GW， 懂我的意思不？也就是我今天也没有说严苛变态到你必须把名字写全写对，你能先记下来缩写，我觉得你水平就可以了。好，那么各位同学加油，我们来试试带地图的填空题，你做出来会是什么效果，然后你就会对它出成配对题这件事情非常的感恩，好吧？好，那准备好了，请各位同学抓紧时间审题啊！我在这边给大家准备相应的录音。Section 2. You will hear a guide giving visitors to a country house information about the house and gardens. First, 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11 to 13.Grow around here. Before you hear the rest of the talk, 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14 to 20. Now listen and answer questions 14 to 20. Now, please look at the map I've given you of the house and gardens. We're here at the information centre. Follow the path marked with the arrow, and the first area you come to is the orchard on your left. As you go further down the path, there's the kitchen garden on the right.And as you go round the first sharp corner, you will find to your left an area where different types of pear tree have been planted, as well as some lovely flowers. And this is known as Pear Alley, designed by George himself. Next to this is the greenhouse, where some exotic plants and fruits are grown. Follow the path round the second corner, and on your right you will see the entrance to the Mulberry Garden with its 500-year-old tree. Past the Mulberry Garden, follow the path until you reach the front of the house. I suggest you spend a good hour wandering around this lovely building. A guide takes visitor groups round every 2 hours.If you would like to purchase any of George's books or other souvenirs, then leave the house by the side entrance, where you will find our shop, which is situated between the house and the garage, which contains the magnificent old Rolls-Royce car, which used to belong to George. I expect by this time you may also be in need of a rest and some refreshment.Most visitors are. So why don't you visit the tea room on the far side of the garage? If you have time, there is a lovely walk down towards the River Dudwell. For me, this is the best part of the estate. This isn't on the map, but it is all clearly signposted. You cross the field, which spreads along the banks of the river. In spring, this area is well worth a visit.Spend a minute or two watching the water pass by underneath as you cross the footbridge, and then continue along the river walk through the woodland. On a hot summer's day, the trees along this path provide welcome shade. Eventually, you come to the watermill, which used to provide the electricity for the house, only about 4 hours every evening in George's time.And finally, for those of you who would like to see stunning views of the surrounding countryside and who are a little bit more energetic, when you return from the mill, take the first turning on your left and climb up to the viewpoint. You won't regret it. Enjoy your visit. That is the end of section 2. 好的，录音就这样放完了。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会发现说，哎，还好这题没有出成这样，它完全可以出成这样，是吧？
那至少我们现在可以对四个答案，就是肯定有这四个地点，那你有填对他们的位置吗？如果你填对了，这四题你就能选对，因为你填的所在的那个字母的位置肯定就是答案嘛，对吧？所以希望大家能明白啊。比如说有人说，老师你看我就配对题做的不好，配对题做的不好本质还是填空题跟不上，而且配对题从这个意义上来讲比填空题简单，大家同意吗？因为填空题你是不是相当于是要听到七八个地点，还得给它辛辛苦苦吭哧吭哧拼出来，而今天的配对题只需要你听到四个地点配上它对应的位置你就做完了，是吧？你琢磨一下背后的这个工作量，你琢磨一下背后的这个过程。好，那当然我们今天重点是解决这四道题，是不是？哎，所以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能够找到今天这四题答案的同学。好，那接下来呢，大家刚刚处理的信息我都会帮大家理清楚啊。那下面大家先跟着我的思路确认一下，确认什么呢？那就是我们拿到一个地图题我们听什么，地图题需要我们听什么，是吧？一定要理清楚这一点啊。地图题需要我们听的信息是这个，地图题需要我们听的信息是这个，叫位置地名。就首先你得听准位置，然后你能对得上地名，像这种配对题四道题你就可以很顺利的写出来，对吧？那如果是填空题你就得自己拼写出地名。好，那所以在这个时候就需要大家解决两个核心问题了。第一个核心问题，位置你都听得懂吗？东南西北上下左右是不是都分得清，对不对？而且任何一个地图题它为了稍微的讲清楚一点方位，它都会带上这样的一些方向词。所以在今天我要给大家确立一个做题的常识，那就是拿到地图题请你赶紧的把基本的方位标好。好，那各位同学，我标这两个词大家都会吗？是吧？上下也可以标啊，但是绝大多数同学都能够分得清上下，所以可以不标。你要说老师我可能有的时候上下分不清，好，那你就标一下。但是左右确实有不少同学搞不定，是吧？好，那标上上下有什么好处呢？就是有的地图题它可能会说这样的一些位置，比如说有的地图题会考bottom left, bottom right, top left, top right。如果你都标上了，你会发现这个位置很好找，基本上我一念你就能看到，是不是这样的？好，那当然你会问说，老师什么时候标东南西北？好，这个我们之后就有题，你别着急啊，一会儿都会给你讲到的。你先把上下左右搞定。那上下左右为什么重要呢？因为上下左右是考官默认的常识，就是考官认为所有人都应该会这个常识，所以所有的地图题都可以考上下左右。我解释清楚了吗？是吧？所有的地图题都可以考上下左右。好，那所以这一点搞明白了之后，那首先我们解决了一个大概的问题，就是先能够搞定一些位置。好，那接下来是地名。地名说白了是什么？地名说白了就是单词。来，接下来我说五个词，你来告诉我我说了几个地名，好吗？来，各位同学竖起耳朵听好，我接下来要说五个词，他们分别是 Gallery, Auditorium, Intermediate, Vegetarian 以及 Cathedral。对吧？请问我在这五个单词当中说了几个地点？来，趁着我还记得住啊，我把答案发到群里。对吧？所以就为什么有同学就肯定丢呢？大家看这个就明白了，是不是？就单词不会，你听完这五个单词你基本上就一个认识，那你肯定就想不明白哪些是地点呀、啊。
好的，那我刚刚念的这五个词我发到了群里，我一共说了三个地点，对吧？那所以这种题如果是地图题，完了让你填地点，那就哎呀，就不行了。我说了三个地点，对吧？你们明天有空听回放，对着我刚刚在群里发的五个单词，你自己听听我是不是讲了这五个词，对不对？所以你单词不会，你不知道它是地点，你听到了也没用。好，所以单词好好背，意思必须得知道。地点的意思在地图题当中考察肯定是重点，好吧？所以整个地图题考什么？整个地图题就考两个东西，一个是位置，一个是地名。然后这俩你能对得上，你题就能做对。这俩如果错开了，那题可能就错了。好，那么到目前为止，关于这道题的一些基础性的知识，我介绍清楚了吗？是吧？有没有同学现在在埋头研究刚刚我发的五个单词，到底哪三个是地点？不要研究了啊，下课再研究好不好？正确的时候做正确的事情啊，这些事儿都下课之后去研究，研究不明白再单独找我问，好吗？都是查个字典就能解决的活。行，好的，那我接下来就继续了。我继续要干嘛呢？继续带着大家去听录音，好吧？好，那听录音的时候，大家需要注意的事情是，已知地点圈出来，是不是？已知地点圈出来。好，那然后还要怎样呢？然后还要建立一些看图的常识，对吧？这个不是回西同学，简直就跟我花钱请来的托似的啊！来，好好学习，好不好？我下面要跟大家讲讲什么叫做建立常识呢？来，请问各位，图中你有没有看到一些不同寻常的信息？比如说别的地方你看到的就是单词字母，对不对？那在今天的这个图当中，你是不是必须留意到有这样的一些奇怪的符号，别的地方没有的符号？看到了吗？好，请问这些符号有什么用？正常我们看到的箭头就是直着的，对吧？这怎么弯了呢？它怎么就弯了呢？是不是？哎，所以大家要理解啊，画图的人他想表达什么？画图的人他想表达的事情有这样的一些，我写，大家记，好吧？这些东西都可能是你过去不太熟的，这就是你通过复习准备的东西。大家不要觉得说这些东西我到了考场自然而然就会啊，不是的，都是得通过现在这样的积累才能搞定的。首先最起码你得知道 arrow 就是箭头的意思。好，那么弯了的 arrow 是什么呢？弯了的 arrow 有两种表达，一个叫 corner， 一个叫 bend， 它俩都可以表示拐弯的意思。就是弯了的箭头，它的英语可能会用 corner 或者 bend 这两个词，没问题吧？好，那继续还需要大家了解的事情有这样的一些，比如，请看，别的门都是正常的线条，但是这些啊，别的这个建筑啊都是正常的线条，但是这些建筑多了这样的一些短短的线，对吧？这个也很好理解，一般来讲它代表的是什么呢？出入口。你要是觉得它画得很抽象，那么请你认一认，因为以后也这么画，是吧？考官不可能说整一个特别特别什么 3D 立体的那种画啊，它就是这种很随手的涂鸦，是不是？好的，那所以各位同学来确认一下门的英语怎么说，对不对？这些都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一些表达啊。来， entrance 会，对不对？还有呢？ gate 也会吧？ door 也会吧？ access 会吗？不会，赶紧积累。好，那所以这就是我们需要在看图的时候看懂的一些信息，因为这些信息也将影响一会儿我们听位置。比如说举个例子，他待会儿录音说一个位置叫做 back entrance 或者 back door， 那你来告诉我，他如果说 back door， 他要说的大概就是哪个字母？那基本上就只有 A 了吧，因为找来找去只有 house 有后门，是不是？
哎，所以这是大家要注意的细节。好，那以上就是带着大家，不仅是把方位啊这些基本的常识搞清楚了，还搞定了图中画的一些稀奇古怪的，你可能过去没怎么见过的信息，对吧？有同学问 approach 算不算？ approach 算不算？回去之后查字典，好吧？ approach 它是什么意思？回去之后查查字典。好，那么该做的准备工作都做完了，该做的积累都做完了，我要把笔记都清空了啊！接下来我带着大家走一走路。但是不是说这些笔记就不用了，这些笔记你自己还是留着，我只是屏幕我不想信息太杂，所以我把它清掉，好吧？来，接下来跟我一块儿，我们一块儿走走路了，好吧？Information Center. Please look at the map and answer questions 14 to 20. Now, please look at the map I've given you of the house and gardens. We're here at the Information Center. 听到这句话，你的动作应该是什么？是不是肯定打个勾啊？知道自己在哪儿，对吧？我们初步的定位是成功的。那接下来继续。Follow the path marked with the arrow, and the first area you come to is the orchard on your left. 能不能对上两个关键的位置信息，叫做 left, first, first, left. 来，请问是哪个字母？肯定是字母 J 吧？好，那 J 这个字母它说的是啥呢？好，你想想，这要是填空题，咱们挂在了哪儿？我们挂的地方就是单词不会，对吧？是不是这个单词确实不会？好，那今天我刚刚说了，我比较宽容，你知道这个单词是以 O 开头的就行了，因为刚刚它的发音念得非常清楚，叫 orchard, orchard, 对吧？有人写的是 orchid, 人家念的是 orchard, 来编一下吧，对吧？不是 orchid, orchid, 对吧？就是你写那个词叫 orchid。Orchid 是什么呢？是兰花，它不是地点，对不对？好，那什么是 orchard 呢？ O-R-C-H-A-R-D orchard， 它的中文翻译成叫果园，果园，所以这妥妥的是个地点，对不对？所以你要是做填空题，这一题的答案就是 orchard， 是我们 J 这个位置你要填的信息。好，但是请问今天四道题有没有考哪个地方是 orchard？ 没有，对不对？好，那我们就继续。Is the orchard on your left? As you go further down the path, there's the kitchen garden on the right. There's kitchen garden on the right.On the right， 那应该就是 I 吧。好，那这个地方叫什么呢？叫做 kitchen garden。那至少你把这个缩写可以写出来。那当然，今天单词比较简单，我也希望大家能够都写出来，好吧？好，那什么叫 kitchen garden？ 你想想，前面的那个地方是果园，现在是 kitchen garden， 中文可以翻译成叫菜园，对吧？种厨房里需要的东西的花园，菜园。好，那所以我们先后经历了果园和菜园，是不是？可以想象一下，这肯定是个大户人家啊，对不对？走进来都走这么远，还有大片的园地，这日子真的是很爽，是不是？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看这个大户人家还有什么设备，好不好？来，继续啊。As you go further down the path, there's the kitchen garden on the right. And as you go round the first sharp corner, 有没有听到一个关键的位置信息 ？First corner, first corner. 来，请问，从 information center 出发，你经历的第一个 corner 应该是哪两个字母中间的？是吧？是不是很明显？应该是这个位置。
哎，非常好。那下面我们接着听了啊。You will find to your left. 你就一定能够找到 left 是哪边。An area where different types of pear tree have been planted, as well as some lovely flowers. And this is known as Pear Alley. 揭晓，请问第十四题的答案选什么？或者十四题 H 这个地点你该填什么？对吧？这就是第十四题的正确答案啊 ，Pear Alley 发音一模一样。那么 Pear Alley 大概怎么翻译呢？根据 Pear 这个熟悉的水果名称。我们大概能知道它可能是梨园之类的，反正种梨树的地方，大概是这个感觉的，对吧？那具体你可以再去翻译一下啊。好，那这个十四题搞定了，接下来继续了，各位。This is known as Pear Alley, designed by George himself.Next to this is the greenhouse. 什么地点算是 next to this? 什么地点？是吧？哎，巧了，字母 G, green, 对不对？你想字母 G 和 H 的位置是不是就是挨着的，紧挨着的？好，那他说的是 greenhouse, 请问 greenhouse 这样的一个常见的地点，中文如何翻译？对吧？这种都属于是中学的常识了啊！不会的，赶紧再想想。哎，非常好。所以，哇塞，这大户人家家里有温室，绝了啊！是不是 ？Greenhouse 温室。好，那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进入到了他们家的院子里会依次看到的地点。到目前为止，如果是填空题，我们这四题的答案就应该都填出来了。那所以在这四题的背后，大家可以看到，真正的挑战是听准位置之后写对单词，好不好？好，所以到目前为止应该都还是一切算比较正常的吧。那下面我们就继续往前走了，根据箭头的方向接着走。Where some exotic plants and fruits are grown. Follow the path round the second corner. 一个关键的位置出来了。是吧？一个关键的位置出来了啊 ，second corner 是这个，大家应该没有异议吧？对不对？所以这种就是跟位置相关的表述，一定要听准啊 ，second corner 到了。好，那然后会发生什么 ？And on your right, and on your right, on your right, you... 所以找对左右。We'll see the entrance to the Mulberry Garden. 它是什么呢？来，人家说的非常清楚，有个 entrance， 有个入口，是吧？你看这个考官出题多么的严谨，确实有个入口在这儿，是不是？好，那这个入口是到哪儿呢？是到 Mulberry Garden。所以各位同学，这是我们第十五题的答案。因此，你要是做这个配对题的话，十四选 H， 十五选 F。如果做填空题的话，十四题填的是 Pear Alley， 十五题填的应该是 Mulberry Garden。好，检查一下自己的拼写 ，Mulberry 叫桑葚，对吧？就大概是这么一种水果啊。具体的去查字典，就什么什么 berry， 反正都是莓果类的，对吧？比如蓝莓叫 blueberry， 草莓 strawberry， 对吧？这是我们大家都大概比较了解的啊。那具体的可以回去查查字典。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继续走了。With its 500-year-old tree.Past the Mulberry Garden, follow the path until you reach the front of the house. 这个方位是什么呢？来，大家帮我写一下，叫做 front of the house. Front of the house. 对吧？重点就是理解一下什么叫 front. 好，那各位同学，根据我们行走的路线，如果是到了这儿被称作是前门的话，那我刚刚说这个位置算后门，应该就完全没问题了。同意吧？好，那问题来了，那 house 和 B 中间的这个门算什么门呢？对吧？就这个门算什么门呢？这个门中文可以翻译成叫侧门，那侧门英语怎么说？可以是 side，
对吧？因为门我们见到好几种说法嘛，所以侧边上那就是 side door, side entrance。好，接着听。I suggest you spend a good hour wandering around this lovely building. A guide takes visitor groups round every 2 hours. If you would like to purchase any of George's books or other souvenirs, then leave the house by the side entrance. Side entrance 能不能跟上？那什么叫 leave the house by the side entrance？ 就从侧门出来，对吧？好，那请问各位，根据我们的常识，从侧门出来看到的是哪个字母？非常好，对吧？侧门出来你看到的位置就是 B 啊，那这个 B 到底是啥呢？来听一下，能跟上吗？ Where you will find our shop. 好，你会找到的是我们的 shop 商店。那所以商店是哪个字母？也就是第十六题的答案应该选哪个？没问题吧？好的，因为你一出来看到的就是 B 嘛，那 B 是什么呢？他说的是你可以看到是我们的商店。所以商店就是我们的 B。 好，接下来来看看他怎么补充说了一些位置啊。Which is situated between the house and the garage. 你看到的商店它位于 house 和 garage 中间，请问哪个字母是 garage？能理解吧？所以你刚刚如果做填空题的话，你应该在 C 的位置标注 garage， 它是车库，它是这个大户人家的车库，是不是？而商店位于车库和屋子中间，一切完美。那接下来最后一题，第十七题在哪儿会说呢？Which contains the magnificent old Rolls-Royce car. 专门说到了一个著名的汽车品牌，叫做 Rolls-Royce， 中文翻译成劳斯莱斯，所以也相当于是补充说了一下，这里停着一个车，这真的是车库，对不对？好，那继续。Which used to belong to George.I expect by this time you may also be in need of a rest and some refreshment. Most visitors are. So why don't you visit the tea room on the far side of the garage? 确实听到了 tea room. Tea room 作为第十七题，我们来看看它应该在哪个位置。你可能会说，哎，我不太理解什么叫 far side， 对吧？那你把 far 去掉，形容词啊都是可有可无的。你把 far 去掉，你就当听到的录音说的是 on the side of the garage。你来告诉我选哪个，对吧？人家就告诉你了，在车库边边上。你也甭管有没有听到那个 far， 你是不是只剩字母 D 可选了？好，所以你来告诉我，如果这四题你要正儿八经的把它当成配对题去做的话，你最终的答案应该是哪四个字母 ？OK 吗？都清楚了吧？好，那么解释一下什么叫 far side。 far side 一般来讲中文可以翻译成叫最边上，他说车库的最边上，那就是我们的第十七题。好，当然你可能会说，老师，这题本来就只要做四题，你为什么让我们这么麻烦呢？因为我想给你展示一个真实的做题过程。虽然你只要做四题，但是你实际做题你是必须把这些东西都大概听到的。你可能不会像我听得这么清楚，知道说字母 J 是果园的位置，对吧？那你大概要听出来字母 J 是 O 开头的一个什么玩意儿，但它不是第十四题，所以不选。你的思路必须是这么清晰，你才能最终做对这四题。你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那所以这一题我也布置成作业，回家之后重新再做一遍。就是把它当成正常的原始的配对题再做一遍，你再感受一下做题流程，就是你的做题流程肯定跟我刚刚讲的是一样的，不然你是做不出来的，对吧？你做的过程中就有排除掉 J 啊，排除掉 I 啊，这些字母的过程，然后根据发音确认14题是 H， 15题是 F 的过程，
好，那这个做题过程我解释明白了吗？好，那请问大家啊，我刚刚专门说了，想做好地图题，核心是听两个，哪两个？两个，对吧？位置和地名，位置和地名。好的，那所以这一点的话，将会在我们接下来的讲解中让大家再次深刻的体会到。好，那所以以上带着大家是做的见六的这个题啊，那要求是大家回去之后重做，按照正常的配对题做去做一做。所以配对题的话呢，看起来好做，但其实它做的过程还是比较辛苦的，对不对？好的，那接下来我们看一看啊，在整个做这种地图题的过程中，我们需要注意的事情有什么？那首先呢，提醒大家，拿到任何一个地图题，一定要学会标注方位。来，请问考官默认什么方位是你必须掌握的？非常好，上下左右，这个是他默认所有人都会的，好吧？所以任何一个地图题都可以考上下左右。好，那么在地图当中给出了地名，你需要把它们圈出来并且猜发音，因为只有这样你才能够更加快速的精准的定位到它们。而在做题的过程中呢，你需要按照题号顺序在图中标记答案。大家回想一下，刚刚我做那四题是不是先做的14再到15接着16最后17，一定是按题号顺序出答案的，好吧？这一点地图题中一定不会改，雅思听力1到40题也绝对是按题号顺序给的，所以大家理解清楚题号顺序这个概念。那为什么我要这么啰嗦呢？因为不少同学在复习中思路混乱，他们最终把出题顺序理解成了 ABCD 的顺序，然后做完这个题来问我，老师为什么没有先说 A 呢？你不是说按顺序出题吗？对吧？所以就很崩溃。所以大家再次理解，我说的重点是题号顺序，指的是14、15、16、17的顺序，好吗？跟字母没有关系啊，不要理解错了。好，接着来看第四点，就是当问题中有小写的时候，可能会出现一些改写，无法直接定位。刚刚咱们就很舒服，因为我们听到的都是 Pat Alley、Mulberry Garden 这种首字母大写的专有名词，听到了录音也直接念了，那这样子我们做题非常的轻松。但是有的时候问题会小写，有改写，那具体什么样呢？稍后带大家去体验体验。好，那当然如果你还能注意到逻辑关系的连接词，那么我们做题的话可能会更加的轻松一点，或者说更加的精准一点。好，那这些理论性的东西看完之后没有感觉没关系啊，我们继续做个题。之前的题都相当于是我带着大家做了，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你能不能自己好好的发挥发挥啊。那么在做这个题之前呢，我希望大家至少先把眼睛擦擦亮，对不对？因为地图题我个人最害怕或者说最愤怒的事情就是，你不是不会做，而是你没找到，没看到。哇，就每次这种情况我都能，对吧，气炸啊，就觉得非常生气。好的，那所以各位同学来，在我们做新的题之前，我们锻炼一下眼神好吗？来，请问各位同学能不能找到这两幅图当中的五处不同？是吧？一共五处不同啊，你要是没找着，反正我们的课件也会发给你们，你下课之后有空再找找，对不对？所以我上课留了这么多任务啊，大家都记好笔记好不好？该做的任务下课之后做一做。我们上课就不跟你讲哪五处不同了，你下课之后自己找，一共有五个，好吗？所以这其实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就是让你能够更细致一点，眼神犀利一点的一个简单的办法。好，那下面我们就来看看这幅图啊，因为这幅图的话就不少同学会丢三落四的，希望你们不会，好吗？来，我们做做这七道题。从题量上来讲也比前面多了，所以它相对来讲可能是需要你更有能力更有耐心。好，大家抓紧时间准备一下。
而且在审题的时候可以重点看一看跟之前咱们做的这个题啊它的一些区别何在。好，那么给大家一点时间看题，稍后来放录音啊，我这边先调试一下。Section 2. You will hear the chairman of the Highways Committee of Granford speaking to members of the public about proposed changes to traffic and parking in the area. First, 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11 to 13. And that's an area we're still working on with the help of representatives from the police force. Before you hear the rest of the talk, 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14 to 20. Now listen and answer questions 14 to 20. Okay, so this slide shows a map of the central area of Granford with the high street in the middle and school road on the right. Now, we already have a set of traffic lights in the high street at the junction with Station Road, but we're planning to have another set at the other end at the school road junction to regulate the flow of traffic along the high street. We've decided we definitely need a pedestrian crossing. We considered putting this on school road just outside the school, but in the end we decided that could lead to a lot of traffic congestion. So we decided to locate it on the high street, crossing the road in front of the supermarket. That's a very busy area, so it should help things there. We are proposing some changes to parking. At present, parking isn't allowed on the high street outside the library, but we are going to change that and allow parking there, but not at the other end of the high street near School Road. There'll be a new no parking sign on School Road, just by the entrance to the school, forbidding parking for 25 metres. This should improve visibility for drivers and pedestrians, especially on the bend just to the north of the school. As far as disabled drivers are concerned, at present they have parking outside the supermarket, but lorries also use those spaces, so we've got two new disabled parking spaces on the side road up towards the bank. It's not ideal, but probably better than the present arrangement. We also plan to widen the pavement on School Road. We think we can manage to get an extra half metre on the bend just before you get to the school, on the same side of the road. Finally, we've introduced new restrictions on loading and unloading for the supermarket, so lorries will only be allowed to stop there before 8 a.m. That's the supermarket on School Road. We kept to the existing arrangements with the High Street supermarket. Okay, so that's about it. Now, would it... That is the end of section two. You now have half a minute to check your answers. 好的，这是来自剑十三的一个 section two， 就是你在考场上遇到的 section two 地图题，也就是这样的难度了。对吧，就是考场上就基本上不会比这个更难了。
那所以不知道你跟上了没有。我呢，在对答案之前，想给你先讲两点，算提醒一下啊。第一点是什么呢？第一点就是，请问你有没有注意到这里的方位跟之前的有不同？之前都是考官默认你会上下左右的情况，对吧？那所以这就是眼神要好啊，你别说看了半天没看见，是不是？这多尴尬。来，这里明确给了东南西北，那怎么办呢？你也不用害怕，按照我刚刚教给你的办法简单操作一下就可以了，好吧？就比如说像我东南西北，我真的是完全分不清啊。但就有些人特别厉害，比如说很多北方人，对吧？他给你指路都是，哎，你往南边走，你往西边走，对不对？就听完之后还是一脸懵，不知道在往哪儿走。好的，那所以怎么办？来，跟我一样情况的同学，咱们就乖乖的把上下这个东南西北标一标。好，那请问各位，他标了东南西北，他还考不考上下左右？思考一下啊，还考不考上下左右？哎呀，是吧，年轻人呢，就是不听话，对不对？老师不之前刚说过吗？老师说啥了？老师说了，所有情况都可以考上下左右，因为它是默认这个是常识，理解吗？所以上下你肯定能识别，左右你不会的话你标上，对吧？比如说我左右就分不清，那我每次左右我都标一下，反正就是方便自己嘛，也不为了别人，是不是？好，那所以位置我们就搞清楚了。那位置搞清楚了之后怎么样呢？这个是你眼神好，你能注意到有东南西北，是吧？你眼神好，你还能注意到啥？就是你看这个图的时候，你有怎样隐约的一种感觉呢？对吧？比如我看这个图的时候，我就觉得说，这考官就不能多取几个名字吗？是吧？就不能多叫几个地点吗？超市还得飞写两次，干啥呀？对吧？就不能一个叫超市，一个叫 shopping mall 吗？对不对？所以需要你眼神好的地方就在于，你得看出来超市出现了两个。超市出现了两个怎么样？你就得看清楚他们分别处于什么样不同的道路上。以及还有两个地方都提到了 school。我天哪，还有人没看见，白提醒了刚刚。是不是？那你待会儿你做题你就混乱呀，因为他老说超市，你说哪个超市？是不是 school？ 你得听清是学校还是 school road， 是学校还是学院路？是不是？哎，所有这些地点呢，你最好都给他专门的去圈出来读一读。所以我带着大家再读一读吧，好吗？带着大家再读一读啊，来跟我一块儿，我们读一读对应的地点，他们分别有，咱们就从左往右来了。这么多同学没看到，哎呀！我都要伤心了啊！我前几分钟在聊啥呢？我干啥还给你看什么五个不同两幅画啊？车上爷爷奶奶带着孙子什么儿媳妇的，带着孙子女儿的，我在干啥呢？我行吧，吸取教训好不好？吸取教训啊！所以你看这个，哎。神了，所以咱们真是好好准备准备，这考官呢套路可多了啊。好，那我带大家看了，咱们怎么看呢？咱们就踏踏实实从左往右扫一扫啊。来 ，Station Road， Bank， Library， High Street， Chemist。好，请问 Chemist 在这儿怎么翻译？要快速，好不好？哎，药店非常好啊。来 ，High Street 上面的超市。接下来是 School Road， 单独的以及 School Road 上面的超市。好，位置都看清楚了吗？另外还要眼神好，体现在哪里呢？眼神好还要体现在一个地方啊，那就是请你至少看清咱们字母的位置。有的孩子的问题是字母没找着，来咱们过一下，就按 ABCD 的顺序就看一遍就可以了，对吧？所以你看我在干嘛，我居然在带着你看题，对吧？因为不这么干就有人漏，对吧？没办法啊，这儿有个爱，看见了吗？
对吧？你别以为这只是一个普通的符号，这是个字母 I。以上是我们审题的过程，请注意，这些还只是认真看了地图。除了地图之外，还有什么是我们要认真看的？我们是不是得看看题目问啥呀？14到20有什么地点呀？对不对？好的，那所以我们在审题的时候，我们还需要注意的细节有这样的一些啊。来，各位同学，请问我有没有提醒过，当题目小写的时候会出现一些意外的状况？是吧？比如说今天给出的不是像上一题那样全大写的专有名词吧，他给出的基本上都是这种小写的名词，普通的名词，而且有3道题前面都出现了 new。 来，请问各位，你想一想他在玩什么，他在干什么，就是他为什么要在这些地点前面加上一个 new。 这3题有了 new 会有什么问题，是吧？这3题有了 new 会带来什么样的麻烦？那我觉得一个比较容易想的事情就是，如果他问你新的在哪儿，会不会故意说一个旧的位置？但旧的位置你不能选，因为我们要的是新的位置。精彩不？对不对？那这些是什么？这些其实更多的是通过做题积累的经验。在我讲之前你可能意识不到，那我希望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首先听课认真听，把老师讲的经验积累下来，自己通过做题也去感受，也去强化，好不好？好的，那所以这就是我要带着大家去做的一个主要的事情，就是我带着你至少把题审一遍。好，那这些事情做完了之后，我接下来就直接带着你对个答案了，对吧？省得你心神不定啊。来对一下答案，答案是这7个字母，注意顺序，不要看串了。好的，那么答案对完了吗？对了2个还是错了2个？这可能是2种不同的心情。对了2个哈，有点伤心啊。对了3。好。好，所以的话呢，不要小看地图题，但是也不用畏惧它啊，因为地图题的话呢，就练一练，其实就这个正确率就很容易上来。但是先要跟我一样，就是先去了解考官的一些出题的思路，好吧？好的，那么答案对的差不多了，接下来我们休息3分钟，到8:36回来，好吗？大家没对完的同学接着对啊，整理一下刚刚的笔记，上个厕所，36分回来我们接着讲，好吗？She looks like Marilyn, walks like Suzanne.
like Monica and Mary Ann. She walks in everything that you might do, and she will respect you forever, just you. She is the one that you never forget. She is the heaven sent angel you met. Oh, she must be七题给大家简单的讲解一下。好，那么首先的话呢，还是提醒大家回忆刚刚上课讲过的知识点。请问地图题考的两个核心是什么？地图题考的两个核心是什么？对吧？只要做地图题就时刻记住这一点啊。你要听的就是两个核心，第一个核心叫位置，第二个核心叫地点，对吧？好，那今天作为一个配对题，地点是不是相当于已经告诉你了？就你要找的地点是什么呢？你要找的地点分别是14题的 New Traffic Lights， 15题的 Pedestrian Crossing， 16题的 Parking Allowed， 对不对？那这些地点信息的话，你最好也能看明白啊，因为他们不仅是地点，他们对地点本身还会有一些限制。比如说14题你得找新的那个交通灯，也就是旧的那个是不对的。15题比较正常，指的是人行道。16题你得找允许停车的地方，允许的 allowed。 那如果你听了半天发现那儿不让停车，它就不是我们要的地点，好吗？所以大家要明白，就是配对题关键是认真的看懂地点，了解它要找什么样的地点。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在图中对着找位置。那你在读题的时候，你就需要比较辛苦，眼睛上下扫视，带着14题15题去听录音，好吧？那所以下面来看一看这个过程大概会是怎么样的啊，来跟我一块儿边听边感受做题的过程。Section 2, road on the right. Now we already have a set of central area of Granford with the high street in the middle and school road on the right. 吃下一颗定心丸啊，什么定心丸呢？就是先让你听到了说 high street， 然后 school road 是在 right 的位置。来，请问各位，跟我们提前标的方位是不是完全一致？这个是不是应该问题不大，对不对？所以你的眼睛看到了这两个位置啊，你也明白了左右大概是怎样的。接下来继续。Now, we already have a set of traffic lights in the high street at the junction with Station Road. 他说的是 High Street, Station Road. 好，请问为什么要同时提到这两条街道？什么样的情况下才会同时提到两条街道？那根据我们的常识，它一定是这两条街道的交汇处，对吧？好，那所以请问此时此刻他在讲的是哪个字母？如果没有任何的意外的话，我们此时此刻会做的事情可能就是在 A 的旁边标上数字一，来代表是我们听到的第一个地点，这没问题吧？就是我们可能会先在 A 的旁边标上一，因为我们也都是
非常慌乱的，不确定自己听到什么的状态，听到了两个道路，他们的交汇处是 A， 找着了之后标上 E。 好，那接下来看还会发生什么。同学们， But we're planning to have another set. 发生了，是吧？比如这里有两个我在上课和作业讲解中都提过的考点，不知道能不能唤醒你的学霸基因。哪两个呢？第一个人家说了 but 对吧？哎，怎么回事？录音为什么要发出这样奇怪的音？什么叫 but？ 转折了吧？其实人家想说的是 but， 但是没有办法那么清楚那么长，所以都是很快的 but。 好，你要适应这样的发音的感觉。好，那另外人家还专门说 another， 为什么？因为很明显他想知道哪些人听得懂 another 才是 new。 这件事情我们遇到过没有？剑九是不是作业中做过的？剑九作业做了，剑十三又遇到了，这是什么？这就是重复的考点，这就是你要去总结这些东西的原因，因为他下回再考你还是不会，你想是不是？你得确保说第一回我栽就认了，那第二回我就不要再在相同的考点上栽了。所以14题请大家注意，这都是老掉牙的考点。那所以这两个考点出现之后，我们就知道了，哦，行吧，原来我们刚刚标的 A 呀，可能不是正确答案，那么我们就拿笔给它涂掉就可以了。接着继续，But we're planning to have another set at the other end, at the school road junction. The other end, 这个发音怎么回事呢？它是 at the other end 连读的效果， at the other end 另一头，另一头怎么样呢？ School road， 所以它提到的另一头就是 High Street 和 School Road 交汇处。所以请问，真正你听到的第一个位置该标在哪个字母上？能找着了吗？哎，所以它应该标在 E 的这个字母上，这才是真正的第一个位置。好的，跟上了吗？那所以怎么样我们不被考官陷害？我们还是能够抓住地图的核心嘛？我们要一定要学会听位置，对不对？那请问各位同学，今天听位置这事儿难吗？就是说你是听不清他在讲 Station Road 和 High Street 吗？就你不至于说我路名直接念了你跟不上吧？那如果这样的话，你就好好的多读一读吧，好不好？因为这种已经是最最最最简单的答案的说法了，就直接念完了之后你找这两条路的交汇处。好，那今天的另外一点是什么呢？你一定要去踏实的积累各种考点，例如 but 以及 another 的替换作用，让你意识到他说的第二个交通灯的位置才是真正的第14题的答案，然后这是我们要的第一个位置，所以在字母 E 的旁边标上 E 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在做题过程中啊，手眼睛主要还是放在地图当中，眼睛偶尔扫一扫下面的题目14到20，看看他问什么，对吧？你的手主要就放在地图当中，你这样子才会最节约时间啊。好，接着该走第15题了。To regulate the flow of traffic along the high street. We've decided we definitely need a pedestrian crossing. 对吧？来，请问14题丢了，15题能不能做？可以做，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就算我不知道14题在讲什么，我是不是仍然能够听清录音说的 pedestrian crossing? 有搞定吗？ Pedestrian crossing。好，那如果这个发音也没有跟上，同学，今天晚上你的主要任务就是张嘴读，好吗？我们的原文好好的读一读啊。好的，15题他念到了 pedestrian crossing， 我们至少这个地点我们找准了，下面我们来听位置。
definitely need a pedestrian crossing. We considered putting this on school road just outside the school. 比如我们听完之后应该感觉到他在说的好像是这个位置。School road, school, 对吧？又是 school road, 又是 school, 这两个信息的交汇处，那基本上只有这个字母了吧。好，那是不是 G 呢？不知道，我们接着听。听到哪个词，我们就知道这个 G 呀、啊。But in the end, we just 就又得给它涂掉了。来，哪个词？非常好，录音还是一样的很快，但是你就得适应这样的速度啊，叫做 But in the end, but in the end, but in the end, but in the end。你想想这个发音是什么 ？But in the end。But in the end, 对吧？你可能会问啊，说老师为什么你不读 in the end 呢？就一般来讲，后面的音如果是元音，比如说 and 这个 a 它就是个元音啊，元音前面的 the 一般都读成 z， 比如说 the other side， 因为 r 也是个元音，对吧 ？The end， 尽头。But in the end, but in the end, but in the end， 你得会读，你才会觉得听起来顺耳。This on school road, just outside the school. But in the end, we decided that could lead to a lot of traffic congestion. So we. 刚刚在流程图当中是不是也给大家介绍了因果关系 ？So， 因果关系 So， 所以在这里它又出现了啊。It could lead to a lot of traffic congestion.So we decided to locate it on the high street. 现在找到的是哪个位置呢？对吧？就是 so 之后，你再来听听位置，好吧？So we decided to locate it on the high street, crossing the road in front of the supermarket. 一个是 high street， 一个是 supermarket。你也不用较劲儿啊，你也不用说这个图画的多准多不准，你就找又在 High Street 上面，又跟 Supermarket 有关系的，只有哪个字母？对吧？就没有别的位置了吧？你说还有别的字母合适吗？没有。那当然，你可能会说，老师，这个我怎么觉得听着怪怪的呢？对吧？好，那我给你解释一下，人家说的很清楚，人家说的是首先 High Street， 然后接着说的是。Crossing in front of the supermarket 什么意思？超市门前的一条人行道上，超市门前的一条人行道是不是应该是这个范围？就我用这个绿色标出来的范围，应该都是超市门前的人行道吧？超市门前的人行道和 High Street 的交汇处这个地是不是完美合适？完美契合，有没有什么问题？你琢磨一下，超市前面有条人行道。对不对？所以这就是大家要做的事情啊，就是你听完了之后找交汇处就完了，你就别在那儿较真了，对吧？因为考试的时间非常的来不及啊。来，接着继续。High Street, crossing the road in front of the supermarket. That's a very busy area, so it should help things there.各位 ，parking 到了。We're proposing some changes to parking. 或者说你该做第几题了，对吧？这就是我们时不时需要去确认一下的啊。题目讲到哪儿了？十六题，对吧？第三个地点啊，来，第三个地点会是什么呢 ？At present, parking isn't allowed on the high street outside the library. 恶心你，他故意说了。High Street Library， 好，那请问你听完之后，你找到哪个位置？对吧？你找到的肯定是 B 吧，因为就这么一个跟 Library 有关的嘛。好，但是呢，听力好的同学在这里就会很尴尬的发现，录音明明讲的是 Parking isn't allowed。来，请问什么叫 isn't allowed？ Isn't allowed， isn't allowed， 对吧？ Is not。搁在一块读 isn't parking isn't allowed， 就 B 这个位置不让停车，
石榴亭问让不让停车，石榴亭问的是让停车，对吧？好，那所以也不对呀、啊、那所以你可能就不管了。那接着来听啊，非常精彩的一道题。精彩吗？ But we're going to change that and allow parking there. 但是我们要改了，我们打算允许在那儿停了。所以请问那儿是哪儿呢？因此给大家一个友情提示，听到位置麻烦你顺手做个记号，可以吗？比如你听到了 B， 就算你听到是不让在那儿停车，你也随便做个记号。因为后面他就说了，哎，现在让停了啊，兄弟，答案是 B。你别到时候忘了说，哎呀，完蛋了，刚刚他说哪儿不让停车来着，我没标，那你就很吃亏。所以在地图题当中顺手做记号是个非常好的习惯，好不好？就是你刚听到哪儿，你就随手做个记号，打勾啊，圆啊，画个三角啊，对吧？随便画几条线啊都行，只要你做点记号，你待会儿都能好找。好，那所以前三题他就这样折磨了我们，最终的答案是14题选 E， 15题选 D， 16题选 B， 这三个答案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三个答案中间都不是说直线就直接听到的，中间都有波折，感觉到了吧？好，那考官呢？这会儿就消停了，因为他觉得自己也折磨的你差不多了啊，所以下面来听听，从17题开始，绝对不能丢的送分题是什么样的？But not at the other end of the high street near School Road. 不让停车的，不让停车的，咱们都不管了。十六题。能跟上吗？ There'll be a new no parking sign on School Road. 非常清晰啊。New no parking sign, School Road. 那你看好位置，接下来找具体地点。Just by the entrance to the school, forbidding parking for 25 meters. 又有 school road， 又有 school， 所以这会儿他说的答案才是我们之前已经选过的那个字母，选过又涂掉的那个字母。是吧？就是又有 school road， 又有 school， 所以第四题我们选的是 G， 第17题是送分题，17题绝对不应该错。有人说选了 H， 选了 H 的同学就没有依据吧，对不对？那你说亏不亏？你前三题那么辛苦你都做对了，是不是？所以有的题它真的不是说多难啊，它就需要你稍微的就稳一点。好，来接着。This should improve visibility for drivers and pedestrians, especially on the bend just to the north of the school. As far as disabled drivers are concerned, at present, they have parking outside the supermarket, but lorries also use those spaces. So we've got two new disabled parking spaces. New disabled parking space, 对吧？非常清晰啊。那这个信息给出来之后，接下来我们听一听具体的位置。就算你听不懂 On the side road up towards the bank， 这些怪怪的音，对吧？来，咱们就找一个位置，这一题就能做。来，请问哪个位置？人家是不是清楚的念了 bank， 对吧？跟 bank 有关的就只有一个字母 C， 没有别的，好吧？所以各位同学，十八题没有理由错。十八题错的同学回家好好听一听 bank， 好吗？接着了，十九、二十。It's not ideal, but probably better than the present arrangement. 来了啊。We also plan to widen the pavement on School Road. 会在哪里呢？对吧？就是，是不是网络延时啊？其他同学有这种情况吗？就是我讲话跟那个男的，
录音的声音是叠在一块的，是吧？就重的多吗？对，就可能是网络延时的效果。好，那没事啊，就大不了我就不放录音，我来读嘛，对不对？就大不了我读的没太好，大家忍忍就行了，好不好？行，那首先我确认一下，咱们都同步到哪里了？是吧？好，那前面的14到18这五题，我说清楚了吗？可能带着点录音的重合，但是重点听我讲，好吗？就是因为录音你回去听也一样的。好，前五题都清楚了，那么19题我们就把这个录音扔掉了啊，我们就不管它了，你就听我讲，对不对？就省得重合影响咱们听课啊。好，那么到了第19题的位置，录音要说什么呢？录音要说的肯定还是一样的，就是他得说这个 widened pavement 在哪里。首先我要提醒一下，这两个词都是考点词，你必须认识。来，请问什么叫 pavement？ 对吧？什么叫 pavement？ 有人说惩罚，那叫 punishment， 好吧？人家虽然是 p 开头 ，ment 结尾的，但不太一样，对不对？那你没有觉得奇怪吗？就是突然间介绍地点要有个惩罚的地方，惩戒所是吗？好的，注意背单词啊 ，pavement 人行道。好 ，widen 什么意思呢？就是拓宽的，就是这块儿他嫌现在人行道太窄了，他要给它拓宽拓宽，好吧？好的，那么这19题他的录音会说什么呢？他的录音给出来的信息是这样的，他说 ，We also plan to widen the pavement on school road。好，请问各位，你的眼睛该看哪？给我个地点的缩写好吗？就你又听到了 widen， 又听到了 pavement， 你是不是该看 school road 了？就右边竖着的这条路，是不是？好，那接下来啊，他说 we think we can manage to get an extra half meter。琢磨一下，什么叫 extra half meter？ 他想把人行道变宽，那变多宽呢？比如说是加5米还是加10米呢？对吧？不好意思，国外的地点都小小的。是吧？所以它也不是加那么多啊，它就稍微的加半米 ,0.5 米，对不对？它就加半米啊，怎么样呢？ On the bend, just before you get to the school。 所以各位同学，问题来了，请问在今天哪些地方算是 bend？ 就是它要拓宽的这个位置打算加在一个拐弯处，那你就找了，在 school road 上面哪些地方算是 bend？ 在可选的选项当中，基本上你就只剩下不多的 H F 比较弯一点嘛，对吧？而且这个 H 和 I 都没有很弯，你就看那个线条的，对吧？不行你就拿个尺子比，是直的还是弯的，这是很容易比出来的。好，那当然你可能觉得说，老师不行，我肉眼看不太出来，我觉得他们都很弯，是吧？好，你要觉得他们都很弯，接着录音又说了， On the same side of the road， Before you get to the school， On the same side of the road。 好，那问题来了，这儿如果说 On the same side， 在同一边，跟谁比？就标杆是谁？以谁为标准在同一边？因为也没有别的了，只提到了 school， 对吧？那就在 school 的同一边。来，请问 school 的同一边符合条件的字母有哪些？注意问的是哪些，不是哪个啊。所以你要么选 H， 要么选 I， 你选这两个我能忍啊，你选别的我忍不了，好不好？好，那所以这题你可能就有点纠结啊，那 H I 选哪个呢？不知道，那就只能先往下走啊，先这一题就先这样。好，那最后第二十题，最后第二十题我们来听一听录音给出了这样的一个重要的信息，叫 finally， 请问 finally 什么作用？提醒你最后一题了，就哪怕说你前面的6题都做得不好，你得好好的做第20题，行吧？好， finally 之后他说了这样的一个信息啊，他说we've introduced new restrictions on loading and unloading for the supermarket， 来吧。
我们要的 restrictions loading unloading 都来了，二十题的题目来了，对不对？然后提到了 supermarket 超市，那么我们的眼睛也就看向两处超市。那这两处超市怎么样呢？ So lorries will only be allowed to stop there before 8 a.m. That's the supermarket on school road. 来，各位同学，请问是哪个地点？又 supermarket 又 school road， 所以这个只能是字母 I 吧。所以我们哪怕说第二十题做对了，你十九题是不是也相应的能做对？因为二十题你选了 I 之后，十九题你就只能选 H 了。好，那当然我读的可能不像录音那么好，也没有录音语速那么快，也不像那个男的说话可能有点含糊不清的，对不对？所以你不能说你听我读听明白了就算了，你是不是还得回去之后去读熟了之后再去听他的声音适应声音，你再去感受一下他的语速，好吗？好，那么以上就是我这七题的讲解，这七题我解释清楚了吗？这七题的位置还有没有不明白的？前三题是比较混乱的，因为前三题他都故意给出了一些干扰的地点，干扰的位置。所以前三题的救命稻草是什么呢？来，各位同学，请你回去之后认认真真的解决一下啊。前三题在正确答案出现前都说了 but。所以我建议大家今天晚上14、15、16这三题的答案反复播放20遍，专门听 but， 好吗？你回去做啊，这件事情一定是非常有益的。因为我所有考到八分的学生都会跟我讲，老师我听 but 特别敏感，对吧？他怎么练的呢？就是我上课说了他就回去练了，不像有些孩子上课说了回去不练，对不对？有些孩子把听课当什么呢？当许愿箱，当庙里的功德箱，哎，我往里放了钱，我的愿望就能成真。不要这样，好不好？咱们还是行动行动，行吧？就咱们就定个小目标，就是我听到 but 我能敏感，我能意识到这儿有个 but， 这非常重要，好不好？好的，那这七题大家再整理整理啊。那最后想问一个问题，请问这七题有没有生词？有吗？应该是没有的吧，对不对？所以难倒你的并不是生词。有人说十五题有，十五题就算有的，这两个词本身没有产生任何影响呀，人家就直接念了 pedestrian crossing，对吧？它就跟个专有名词一样。所以这七题的背后更多的是位置、发音以及 but 这些因素的作用，好吧？好的，那么这七题回家之后再理一理，具体梳理的方法我晚点会在群里跟你们讲啊。来，那这个题做完之后今天晚上我们再做一个题吧，好吗？就再做一个题来让你感受一下你的眼神有多差。对，我就是这么不安好心啊，因为我的任务就是帮你挑问题，让你意识到问题。那些好的那些美的我就不说了，是吧？所以我们最后再做一个题，再来看看，对吧？这个眼神到底行不行。好，那今天晚上最后一个题大概还需要个十分钟左右的时间吧，所以稍微再拖会儿堂啊。但是我们接下来两天就休息了，所以拖会儿堂大家就忍了，好不好？来，各位同学，我们今天晚上最后一个题来自剑十一的15到20，巨简单，非常简单，但是呢也考你有没有常识，能不能跟画这幅图的考官心灵相通，就换言之你得看得懂他在画的是什么。好，那么大家稍微的深呼吸一下，好不好？来，深呼吸，深呼吸。接下来我们做这六题，准备好了敲个一啊。
好，那待会儿讲解也是一样，就是你听题的时候你就听录音，好吧？待会儿讲的时候我就不放录音了，省得再出现刚刚你们说的这个音重叠在一块儿的情况啊，就是这个就是网络延时造成的。好，那么基本上都准备好了，那我这边就给大家找到录音播放，那你抓紧时间看看这六题问的是什么。Section 2. You will hear a guide talking to a group of visitors to a farm. First, you have some time to look at questions 11 to 14. Questions 15 to 20.Now listen and answer questions 15 to 20. Now let me give you some idea of the layout of the farm. The building where you bought your tickets is the new barn immediately to your right. And we're now at the beginning of the main path to the farmland. And of course, the car park is on your left. The scarecrow you can see in the car park in the cornerBeside the main path is a traditional figure for keeping the birds away from crops. But our scarecrow is a permanent sculpture. It's taller than a human being, so you can see it from quite a distance. If you look ahead of you, you'll see a maze. It's opposite the new barn, beside the side path that branches off to the right, just over there.The maze is made out of hedges which are too tall for young children to see over them, but it's quite small, so you can't get lost in it. Now, can you see the bridge crossing the fish pool further up the main path? If you want to go to the cafe, go towards the bridge and turn right just before it. Walk along the side path, and the cafe's on the first bend you come to.The building was originally the schoolhouse, and it's well over 100 years old. As you may know, we run skills workshops here, where you can learn traditional crafts like woodwork and basket making. You can see examples of the work and talk to someone about the courses in the Black Barn. If you take the side path to the right here, just by the new barn,You'll come to the Black Barn, just where the path first bends. Now, I mustn't forget to tell you about picnicking, as I can see some of you have brought your lunch with you. You can picnic in the field, though do clear up behind you, of course. Or if you'd prefer a covered picnic area, there's one near the farmyard, just after you cross the bridge. There's a covered picnic spot on the right.And the last thing to mention is Fiddy House itself. From here, you can cross the bridge, then walk along the footpath through the field to the left of the farmyard. That goes to the house, and it'll give you a lovely view of it. It's certainly worth a few photographs, but as it's a private home, I'm afraid you can't go inside. Right, well, if you're all ready, we'll set off on our tour of the farm.That is the end of section two. You now have half a minute to check your answers. 好的，录音听完的同学交个一。好，给大家几秒钟时间再把答案梳理一下，好吗？我的任务呢，更多的是带着大家看懂考官画的是什么。
以及检查一下你有没有漏的。好，那首先最起码的，请问拿到这幅图之后，如果标方向的话，标什么？是东南西北呢，还是上下左右呢？非常好，应该是第二种，上下左右，对吧？有人说东南西北也标了啊，那这个就不合理，因为没有给你东南西北，没有说的时候你就别标，好吗？只有上下左右是默认的。好，那上下左右都标好了之后，大家就再回顾一下，请问刚刚人家说的答案左和右你有没有听准？好吧，因为有些错误居然就因为你分不清左右，贼尴尬，对不对？比如说有一道题明明人家说的是右边，但你选完之后是左边，那是哪一题呢？待会儿我带着大家对一下你就知道了啊。好，首先左右分清，那接下来我要帮大家确认一下你有没有看懂这幅图。我说三个位置，大家来看跟你自己想的是不是一样啊。首先第一个非常简单，那就是他画了一条主路，有找着吗？哎，我们的图中有一幅主路啊，那主路是哪里呢？主路就是这条红色的路，来，请问跟你想的是不是一致？先找一下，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那到底什么是辅路呢？也就是我们在图中看到的 side path， 对吧？那什么是辅路呢？我画完，你看你理解的对不对啊？来，请各位看，蓝色的部分都叫 side path， 中文翻译成辅路或者支路，你理解对了吗？对吧？那如果万一没有理解对的话，以后注意了，好不好？简单来讲，就是主路周围的，我们都可以理解成是 side path。好，那接下来我希望大家帮我看一看，到底哪个区域是 farmyard？ 哪个区域是 farmyard？ 好，来确认一下。这条紫色的线框出的区域都是 farmyard， 所以请注意，字母 B 所指向的就是这个黑色阴影的部分，好吧？好，那接下来还想问大家，请问字母 C 所指的是哪个位置？字母 C 所指的是哪个位置呢？来，请看，字母 C 所指的就是这个绿色的点点的位置。字母 C 所指的就是这个绿色的点点的位置， OK 吗？所以你先都理解对了啊，咱们再做题。好，最后就一个小问题，请问有没有找到字母 A 的位置？对吧？它要不是答案就算了，今天有一题它是答案，你要没看着那多亏啊。好的，那所以这就是我们要读题看懂的信息。好，那以上这些有没有不理解的？好，那如果没有的话，接下来我就带着大家确认一下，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了啊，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是什么呢？那就是各位同学有没有看到他提醒你，你所在的位置是哪里？找一下。好，那所以问题来了，请问今天所有的出发点都是这个 X 呢，还是说到了第15题就是 Scarecrow， 16题的出发点就是15题的 Scarecrow？ 思考一下，就是所有题都是以 X 作为出发点，还是16题会以15题作为出发点，17题会以16题作为出发点？对，所以我就知道我上课讲的呀，大家还是没有理解，对吧？我上课说什么来着？
我从第一节课是不是就讲过，雅思听力题与题之间没有任何关联。琢磨一下，如果你非要找对了15题，你才能到16题，这就叫题与题之间有关联。那我之前讲的就是错的，我不可能打脸的，对吧？就至少保证我上课的内容我是非常熟练准备好的，好不好？所以不可能说因为你到了15你才能到16，你找到了16你才能到17，不是这样的。所以只要他没有专门说我从哪儿出发，他的出发点一定是 X， 这就是他标注 X 的意义。理解了吗？好的，那所以这些理清楚了，接下来我们就好办了，好吧？下面我就代替录音来给大家读一读了。还是那句话，我读的肯定没有录音好，也没有录音那么快啊，但是我们重点先解决考点问题，那些语音的问题啊，那些速度的问题，大家回家之后自己读，好吧？好的，那下面的话我们来看一看今天要注意的事情有什么。那么首先的话呢，第15题它是这样说的，首先大家来告诉我能不能听到它的 scarecrow 的定位，就是你在做15题之前你有没有听到它念 scarecrow。 那所以这个位置它还是念得很清楚的，对吧？好，那他念到了 scarecrow 之后他怎么说呢？他说 the scarecrow you can see in the car park in the corner。 好的，请问你的眼睛看哪个字母了？这就特别简单了吧，对不对？又在 car park 里头，又在 corner 角落里，那它就只能是我们的 F。 所以第一题的正确答案 F， 15题选 F。 好，那他还补充说了一个叫做 beside the main path，在 main path 的边上， F 的位置确实是在 main path 的边上，好吧？15题不多说了，非常简单。接着来看16题啊，16题怎么说呢？16题他说的是 If you look ahead of you, you will see a maze。 来，各位同学，你站在 X 的位置往前看，在这里应该就是往上看，对吧？来，请问为什么你往上看你能看到 maze 呢？对吧？有同学这一点也在跟我较劲儿，而老师你看，我觉得这一题出的有问题。所以请大家注意啊，咱们的眼球是球状的，知道吧？所以你球状的，你看的视野是怎样的？就是你只能看到你眼前直直的人，你看不到边上的人吗？对啊，所以你一定是这样的扇形的呀。所以这个扇形范围内的都叫你能看见的，懂吗？所以今天他如果说你往前看你能看到字母 I， 这肯定不可能。但是如果你往前看你能看到 F 呀，你能看到 G 呀，这都是合理的。扇形范围都叫 ahead 呀，因为你的眼睛眼球看到的都叫 ahead。 哪怕说你脑袋扭一扭，稍微的往左扭一点往右扭一点，那都叫你往前看你能看到，对吧？这样也算是右前方左前方吧，我这么解释 OK 吗？所以有的同学这一题为什么做着混乱呢？因为他们觉得往前看能看到的就只有这条路的，那难道这一题只能选 B？ 是不是？所以这一点大家理解了啊。因此你看做地图题的时候就有很多很有意思的情况出现。好，那接下来我们接着注意录音是这么说的，说 If you look at view you will see a maze，It's opposite the new barn。 好，问题来了，什么叫 opposite 对吧？在 new barn 的对面，所以各位同学请注意啊， new barn 对面符合要求的有两个字母，要么是 G 要么是 I。 那你为什么最终选对了是字母 G 呢？因为他接着又说了，他说的是 beside the side path， 挨着我们的辅路支路的，挨着我们 side path 的只有 G。所以第二题的正确答案选的是 G。 好的，以上这些都能跟上吗？有没有什么疑义？应该没有吧。好，接着又继续了，他说 cafe
If you want to go to the cafe, go towards the bridge. 好，有人可能就很奇怪，说老师怎么就突然间来了个 bridge 呢？对吧？其实录音前面稍微有一句带了一下啊，他说 Now can you see the bridge crossing the fishing pool? Further up the main path， 就是 main path 前面有个 fishing pool， fishing pool 上面有个 bridge， 对不对？就算人不介绍，我们应该也能猜到吧？就池塘上面有个桥，算是合理的。好，那当然接下来他就说了，如果你想去 cafe 的话呢，你就 go towards the bridge， 你就自己想一想行进方向 and turn right， 向右转。Just before it， 好，那请问各位，什么叫 just before it？ 你在 X 的位置，往桥的方向走，在到之前就往右转，好吧？到之前往右转。好，到之前往右转的话，怎么样呢 ？Walk along the side path， 好，沿着这个支路走，沿着支路走，接下来呢 ？And the cafes on the first bend you come to。各位同学，所以 cafe 是哪个字母？可以接受吗？就是到桥之前你就拐了，右转了，右转之后你遇到的第一个拐弯，第一个弯就是我们的 cafe。好，一二三三题，正确答案分别是 FGD。好，接着继续了啊，他又说了，blah blah blah。好，有人说你选的 C， 你选的 C， 你是什么问题？你是 after the bridge。你是 turn right after the bridge， 对吧？ After you crossing the bridge， 但人家明明说的是 before it， 哎，所以你看就都不是什么难的，对不对？好，那他接着又说了，说了一个什么呢？说 if you take the side path to the right， if you take the side path to the right， 好，从哪 take side path？ 琢磨一下，你现在所在的位置，你能 take the side path 就直接是这儿了。X 的位置直接往右边走，对吧？经过这个辅路之路啊。好，那经过这个辅路怎么样呢？ Here, just by the new barn. Just by the new barn. 你要穿过，经过这个 new barn， 确实经过了，看蓝色的线条。You come to the black barn. 你会到 black barn 第十八题。Just where the path first bends. 又是这条路第一个拐的。所以你这么走，第一个拐的是 H， 也就是我们的第十八题，第四个答案。第四个答案选 H， 检查一下对不对？好，那中间一些无关的信息我们再跳一下了，好吧 ？Or if you'd prefer a covered picnic area， 来告诉我到第几题了 ？A covered picnic area， 不用翻译是吧？不用翻译，听发音也能对上啊。来，到第十九题了。好，接下来说 ，There's one near the farmyard。There's one near the farmyard。来，所有选 B 的同学，此时此刻请告诉我。如果答案真的是 B 的话，要怎么说它的位置与 farmyard 之间的关系？用哪个介词？来，选 B 的同学自己想，讲过了吧？对不对？刚给你画完了。如果真是 farmyard， 那叫 near 吗？那叫在靠近吗？那就是 in 啊，对不对？就在里头呀。好，那接下来他又说了啊 ，There's one near the farmyard， just after you cross the bridge。琢磨一下 after。There's a covered picnic spot on the right. 好，各位同学，请问是哪个答案？在你过桥之后，有一个野餐的点，右手边。所以你选 B 毫无道理。一方面，它又不是在 farmyard 里头；另外一方面，人家也没说在左手边，对吧 ？C 才是符合答案的，过桥之后的右手边。好，那有人可能就较真了，说老师，我感觉这个 C 离 farmyard 不是很近啊。你再仔细看看 ，C 和 farmyard 中间就过条马路啊，这还不近，是不是？哎，所以你看这个地方就一错连带着两个啊，非常可惜。好，最后了 ，and the last thing to mention，last and last， 非常好的逻辑上的提示 ，a fitty house，fitty house 第二十题。好 ，from here you can cross the bridge， 你可以过桥，是吧？所以过了桥之后的答案啊，那应该就是 A、B 当中产生。好，过了桥之后 ，A、B 当中产生怎么说呢 ？Then walk along the footpath， 沿着 footpath 走，接着 through the field
to the left of the farmyard. 来，各位，左右分得清吗？请问最后他说 left of the farmyard， 请问符合条件的只有哪个字母？好，所以这六题的正确答案大家对出来了没有？他们应该是 F G D H C A。好的，这个六题有没有问题？好，有问题吗？录音回去再听，好不好？把我讲的知识点都再整理整理，看看自己都有哪些地方是没理解的。好，那么其他的题呢，我就留成答案啊，不是留成作业给大家做啊。那么最后花一分钟时间给大家串一些地图题的基本词汇。来，比如说今天晚上考到的一些词，你是不是真的都知道？来，请问屏幕上我打出的这三个词你都会吗？我再打几个你可能不太熟的，你回去之后查字典告诉我什么意思，好不好？就这些都是属于地图题当中经常出现的一些词汇。 opposite 刚刚做题就遇到了，表示在对面的意思，对吧？ corridor 是什么意思呢？ corridor 指的是室内的路，叫走廊。那室外的路怎么说呢？室外的路我们刚刚见到了，都叫 path， 或者有些人叫 road street， 这些大家都比较熟了，对不对？两条路的交汇处可以说 junction 或者说 intersection，这些都是地图题非常基本的词汇。好，那么说到地图题的词汇呢，方位自然必不可少啊。那说到方位，就有一个词想问大家了，你会读吗？这个单词基本上根据我的经验 ,80% 的人读的都是错的，我读一下啊。它的发音叫 southern, 不读 southern, 是 southern。注意一下好不好？因为听力考过，很多人就听完之后不知道在说什么。他其实在说的就是南边的，你就往南边看就可以了，好吗？好，那么以上这些词汇以及最后强调的发音，大家都跟上了没有？来，跟上了敲个一。好的，那所以这就是关于地图题，我想跟大家去分享的一些经验，以及做题当中提醒大家要注意的一些事情，好吧？那么希望大家能够明白啊，地图题绝对不是难题，地图题最后一定是你的得分，好不好？就一定是你的得分点，所以你要有信心，但是你肯定得花时间把这些问题解决掉。好，那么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课程的内容。周日晚上希望大家依然能够按时出席直播课，好吗？那接下来的两天大家要继续完成我布置的作业，有问题及时反馈和沟通，因为只有这样你才能够解决掉自身完全察觉不到的毛病，从而取得进步，好吧？好的，那么另外呢，一会儿大家在退出教室的时候，请帮忙给我的课程好评，可以吗？好的，那么以上就是我们前半段课程，前半段课程更多的是给大家打基础，让大家大概了解，哎，考试考官的套路是什么，雅思做题我要注意什么。而我们周日开始的后半段课程将让你真正的感受到雅思考试它在设置当中的一些较难的点是什么，又或者说你未来出国读书那些学术性的东西你该如何处理。但这一切都建立在前三节课打好了基础的前提上，好吧？所以有空的话回家回放再看一看，作业再补一补，有问题一定及时问解决掉。好，那今天就到这里，提前祝各位周末愉快，周日晚上再见。
好吗？那同样的道理，周日的下午5:30左右，群里也会有补充的内容，希望大家能够及时记好笔记。好，那么我们周日见了，各位，拜拜，晚安。